在治水方面，现在目前我们所在的这个位置就是所谓的西尾滞洪池。好，在之前曾经就是会提过哈，那第六河专局这边耗资了2亿4千多万，整治了滞洪池之后，在黄市长这边，在我们水利局，这边又在编列了4400多万，做一个相关的这个景观设施。入错林呢有2条箱涵，就在107年跟108年做的，这个做起来对我们那个排水改善功能很好，这个保有铺得很平坦。阮所邻里甲所属里，这段时间就是拢做庄内、里内道路、下水道全部拢有改善，改善了抽水站嘛来加完善。这段时间来，庄内就袂吃水啊，无过去变咧落雨，庄内大家就坐咧等，变落雨水就起来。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欢迎收看市政3分钟。台南市安定区临近南科园区，近年受到园区外溢效益带动，许多周边建设和劳动人口也渐渐落脚在此。因此，台南市政府也核定了安定区都市计划变更，并且新建了许多大型工程，未来发展指日可待。像是交通方面，预计开辟南科特定区的计划道路，疏解尖峰时间车流问题。而民众最关切的防洪治水上，西尾滞洪池、港口滞洪池都投入大量经费进行营造工程，就是为了希望有效舒缓安定区排水淹水问题，让市民住得安定，心也安定。接下来我们来听听韦哲市长怎么说吧。3个滞洪池。一个142万栋的，一个80几万栋的，88万栋的，还佫有一个这3个滞洪池就会当落大雨的时阵，水排对遮来，闸门溪边就袂讲一时间排袂出去，尤其闸门溪水重的时阵，水门爱关起来，关起来的时阵你内面的水就排袂出去要排倒去就排来遮来，会当来冻一时啦。会冻是一站等闸门溪的水降的时阵，水门开才佫流出去，这就是调节的功能。所以治水是咱上重要的。第二，当然咱嘛需要一个休闲的空间啦。比方时的时阵，大家咱来遮做一个公园，看落日，也是讲咱即摆未来佫用一寡设施，咱的少年仔会当来遮拍球，也是做一寡其他的活动，当然，咱是希望讲甲打造安定，会当互一个较好这个生活较好休闲的所在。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你好，是观众，欢迎收看8月6日中嘉台南电影新闻。针对中央节礼金的争议，议员陈英丁表示，每一位长辈过去不管多少，拢对社会做出贡献，所以咱要表达敬老应该全面发放，不应该有好野善的差别。另外，议员周丽珍也应用开海防疫，替各中小学全面争取教学加班，为学生的安全把关。8月6日透早自由发言的时间，议员陈义珍针对99中央节敬老礼金增加排付条款来向市府讨论。99中央代表是长久甲长寿的意思。议员表示，伫咧节日的时阵发礼金，是咧感谢长辈曾经对国家甲社会的付出。钱虽然毋是足济，这只是咧对长辈因表达感恩的意思，无应该有好野善的分别。这个条件让他觉得感受非常的不好，因为才1000块，其实金额也不多，但是那是一个感受的问题哈。我们可以看到说，我们今年就针对了这个重阳敬老礼金，其实就定了这个最近1年综合所得税率达20%以上的这个条款不予发放哈，就是有这个排付的条款哈。我希望咱讨到其实局长毛讲哈，这个其实是单纯表达对长辈的一个敬意，所以我们来发放这个重阳敬老礼金。可是我们设了这个门槛之后，
感觉是对于这个长辈的这个敬意的这个美意好像打了折扣。为什么会年纪65岁以上，他还有所得20%？是多半是拿给他比较富有的孩子去当报税用，那但是或者是有其他的使用。但是您刚刚如同您刚刚所说的，这个是对长者的一个敬意哈。我们再来看一看这个状况是怎么样。另外，周丽金议员咧质询的时阵，替台南市的各中各小的学生来向市府争取假帮，因为疫情爱特别预防飞沫传染。议员帮学生争取假帮，除了会用落实防疫以外，嘛会当降低学生伫学校内底出现交互感染的风险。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议员创专上午质询以6都的体育预算来做比较，发现台南今年度的体育预算税入8.3亿，税出毛13亿外，伫6都已经排名头前。不过，咱互选手的奖金甲慰问金却是6都上少。议员质疑分配并无平均，要求市府检讨。议员蔡洪全以这届奥运的好成绩，全民拢咧小运动。不过，对照台南真侪运动场馆，包括倒球、机动等，毋是无场地，就是设备老旧。借此来检讨台南运动设施的软硬体。那只有6面的球场啊，其实我们有在打球的人都知道，大概羽球的部分其实相对上是不太足够的哈，它的发展哈，这个部分我也想提醒一下。射箭，那刚好之前我的同事。也去会勘过，事实上我们现在并没有适当的射箭场所，以前旧的已经被废除掉了哈，那我觉得蛮可惜的哈。那这部分也希望我们市府能够积极的去再重视一下。议员发现，虽然咱市的体育预算伫个6都内面阁算排头前，不过大部分拢用伫个场馆的设置甲设备，互选手的奖金甲慰问金却是6都上尾。希望市府会用个调整分配。安南区这栋的开8亿外，所以这个算进我们的预算里面呢，哈，所以难怪看起来说非常的多。因为各县市也是这么算的啊。对对，没有错。我的意思是，我们是有在努力在做，哈，我们总投的预算是这么多，哈，但是我们还希望在争取的过程，在软体的培训，哈，软硬体都要。那软体的培训我们也应该要加强，在大家都在加码的时候，反而是郑怡静是台北市政府去给他加码，那我们台南市政府，其实我举的这些是刚好，为什么？因为大家印象很深刻，这次拿牌的，大家会回来看我们台南市相关的这个各方面的软硬体的一个配置所以感觉上好像我们对体育方面有一点疏漏。你讲得很对了，你要说10年寒窗无人问，一举成名天下知了。我们想要做的是在10年寒窗的时代能够帮忙他，不是一举成名的时候再去加多少。这个部分我们台湾的奖金已是全世界第2高的了。那当然今年的成果是丰硕的，但是我们要培育未来更多的。谢谢蔡议员，我们不会去牺牲选手的权益。事实上，在我任内这2年多来，选手的权益。当然，也许您觉得说现在还是不够多，我承认我们未来要更多，但是我们的这2年的趋势是一直向上的。另外，议员蔡洪全嘛，以这几冬来，台南市的地价起这么高，伫个都市地价总指数，不管是主体区或者是商业区，拢比人较高。不过市长回应，伫个每平的单价甲房价所得比，却是6都上低。为了平抑厝价，议员建议。囤房税一定要赶紧通过，对一切才有帮助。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最近因为受到好大雨的冲击，各地需要紧急修复的工程，却因为市府爱走真济流程，浪费时间，所以包括议员蔡淑惠甲蔡玉辉都共同呼吁市府将权限放予各区公所，让区长有权有经费，赶紧进行来修复。伫8月6号，国民党的议员联合质询中，蔡淑惠甲蔡玉辉2位议员，甲37区的区长拢请到议事厅，并针对最近连续大雨造成真济所在可能拢受到大雨的迫害，议员特别借此来甲市府反映。每一摆地方受到灾害的时阵，区长因咧申请灾害过后的复建工程的流程拢真复杂，造成伫咧受灾过后的复建时间拢会拖长。2位议员特别呼吁市府。
会用甲权力下放予区长，互所有区长会用伫接到灾害第一时间来联络相关单位，减少安排征收过程的时间。37区区长都是你官派的，他们做得好，市长的民调就好；他们做得不好，你的连任之路就会相对的坎坷。为什么不能把这个权限下放给各区的区长，让他们在第一时间彻底做到抢修抢险的复建工程，而不是再次经过层层的一个关卡，甚至所谓的会勘7日之内报灾害防治中心，2日内初勘，12日之后再复勘，光这些次程21天以后，再经过你们委员会的现勘评估。然后考虑这个经费下来，然后再照区公所去做公开的规划设计发包，4、5个月好像很理所当然，但是在百姓的观感里面，认为即使危险性的东西就应该立即的抢修完成，所以我觉得这样的一个繁琐的程序，事实上真的是不合理。一个区公所规单会晓运作经费干哪只？出来拢咱大局来说嘞，这个制度我感觉真不合理。咱这个制度你反袂做，不一定爱做，所以我现在一日会讲你无婚前负责。咱有个工课，一个路顶半当用袂好，你这个爱互公所有权利来责任感，讲你是反袂做以后，会轻松讲反袂做这款代志，咱会留念你，唔是啊。全部钱咱是种塑料的，大可种塑料的，要爱区公所，去报迄个区，去会勘了半当。另外，议员洪玉峰要特别提醒市府，民间有传出有人会用透过关系来安排注射疫苗，议员呼吁市府应该严格来调查办理，才袂出现私防疫苗。最后，李忠诚议员呼吁市长，希望市长会用针对长期无法度解决小东路地下道饮水的问题来想办法整治。替市长家己来增加执政的成绩。台南新闻林根刘品言采访报道。为了1号上大孝顿，立委陈天辉甲议员陈义珍伫顶个月结合宗教团体甲爱心企业捐2000领防护衫以后，5号再出捐3000领，互负担较重的成大甲基美病院，希望互因无后顾之忧来执行防疫任务。虽然国内疫情渐渐稳定，不过看到国外经验，依然是一场长期的抗战，需要有长久的防疫物资，才当互第一线医护人员来对抗病毒。所以，立委陈天辉议员陈义珍结合邀请驻防现场纯生业事业公司甲大洋事业，第2波再出捐3000领上届需要的防护衫，互成大甲基美病院。人员非常需要防护衣这个兔宝宝装能够让他们加强防护，所以他们又特别加订了3000件哦。那也要特别感谢包括我们的大洋实验、春盛益实业，还有中联工业、允联企业，还有全局股份有限公司，大家一起的赞助，然后让我们今天在募得3000件防护衣。这3000领俗称的兔宝宝装，所有捐献的单位都要请厂商加开生产线完成，这新为医护人员尽一份心力，嘛是一个提升防护力，成为台湾上水的风景。台南新闻管制采访报道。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新闻现场。因为感受即摆台湾奥运选手车赢的表现，互各人拢感觉公平。所有连锁饮料店6号的大方要送出1300杯，民众只要按赞分享，就当享受新鲜的水果。上午全台同步推出，吸引真侪民众排队。10点也未营业，店门口就真侪民众排队，而且不时落大雨，也是吸引大小朋友拢来。原来该饮料连锁店为了庆祝即摆台湾的选手伫东京奥运发光发热，
让个人相当骄傲。所发起只要伫脸书按赞分享，就送加点一杯招牌饮料，然后这杯饮料的滋味甲意义完全无同款。我觉得支持台湾的选手是一件很棒的事情，那刚好看到这个活动，所以就过来了。下课就都会来这边喝，然后刚好又看到这个活动，然后可以顺便帮选手加油。因为我们这次台湾的奥运的选手都是成绩非常的不错，对，得了好几面金牌啊。我们想说借由这个活动，鼓励奥运的选手可以得奖，这样，对，就开放每家店都送1到200杯的芝士火龙果。对于头家大方送一杯70块饮料，甚至台南民族店甲永康店，各要加码到300杯，嘛互店员一早手无停过。而且当季新鲜真材实料的火龙果，加上起司的完美组合，强调庆祝就是爱红爱喜气。我们会选择这一杯芝士火龙果，是因为火龙果是现在当季的产品，它有丰富的营养跟养颜美容。还有我们有配上我们的进口芝士，去做出这杯产品，这样对看起来比较喜气，而且我们里面是不加任何果酱，我们的产品都不增加任何果酱，会非常的健康这样。根据了解，目前全台12间连锁店庆祝台湾奥运选手得奖，佮持续替选手加油。各活动间预计送出1300杯，迄款烧停台湾的心，其实嘛，互消费者提起饮料相当感动。台湾加油！台南新闻军及采访报道。为了抢抢防疫降级以后的亲子旅游行程，台南的5星级饭店结合小猫巴克利的电影，推出超优惠的度假主题房，确实嘛吸引不少亲子家庭的眼光。在国际上得奖连连的台湾原创动漫电影《小猫巴克利》，导演就是出席伫咧台南的邱立伟。伊伫今年年初转来到台南开店，得到真侪好评。香格里拉台南远东大饭店再度邀请小猫巴克利合作，推出大房的专案，吸引不少亚美消费者敲门。那现在其实很多饭店都有走类似像联名的部分，那现在香格里拉也有做这种。就是新的一种组合，对，那再加上你来住房，就还有送冰淇淋的部分，我觉得还蛮优惠、蛮划算的。小猫巴克利的话，就是因为跟台南的在地文化结合，我觉得这个是小朋友来的时候会觉得很新奇的东西，因为他们可能没有看过，然后又有送这个毛巾，很可爱，可以带回家。来大房的消费者，饭店除了会请食冰淇淋以外，还会送出小猫巴克利的面巾。有大有食，阁有送的大房专案，现在只要用29节超级优惠，就当享受到。此次是跟兔子创意股份有限公司合作，那我们将邱立伟导演的经典之作《小猫巴克利》带进我们饭店之中。那楼下1楼大厅呢，更是有就是在电影里面的台南的经典的街景啊，我们把它融合进来。那房间的话，我们有设计成小猫巴克利的主题房，非常吸睛可爱。那这个专案呢，我们就是平均每晚。一般的房型15坪的尊荣客房，那2位入住呢，可以再加2位12岁以下的小朋友是免费入住的。那我们会平均每晚是3588元。那另外加价999呢，就可以升等到小猫巴克利的主题房型。随着疫情降温，大家当出来活动，真侪家庭拢开始规划度假的行程。饭店业者顺势推出超优惠主题大房专案，要来率先抢占防疫降级后的旅游人客。台南新闻张硕维采访报道。想要食好料却烦恼体重的朋友，提供你一个好消息。台南有一间意大利餐厅，强调低油低盐的料理，不但煮食的方式特别，伫酱料方面嘛真讲究。除了食香味杂足，更是健康无负担。美食报备啊！嗨，大家好，我是爆马仔依萍，今天为大家介绍夏林路上的格列佛意式料理。我们今天要为大家介绍一款非常特别的意式做法的青酱，它是用小农契做的这种9层塔红汁的，我们一叶一叶把叶子剥下来之后手工制作，素食者也可以食用哦。
还有其他非常美味的意式料理，像我们的薄饼很脆，它不是厚的哦，是脆薄脆的，而且有甜食类的薄饼，还有来这边必点的一个佛陀碗，我们把世界上的超级食物、健康食物都放在佛陀碗里面，还有金刚佛陀碗里面有猴头菇。Vegan 素食都可以食用，我看到很多素食者来，他一定会点哦。美食宝贝啊，依萍，这次要推荐给大家格列佛意式料理餐厅，伫夏陵路顶已经开业10档，餐点主打加油加盐轻食料理，因为食材选用讲究，料理方式又够健康，深受真侪爱水的办公室 OL 的推荐。这一道的话就是我们的金刚佛头丸，那其实它里面的配料最主要就是植物性的蛋白，那像其中上面的话，这个的话就是酥炸猴头菇的部分，那我们还有搭配松露油，对，去增添它的香气。那像我们的防疫便当，一般的话像猪五花的话，外面都是用直接煎烤的一个手法，那我们是先蒸煮过再去做煎烤的一个料理程序，那它在口感跟香气上面呢，其实会更为丰富。另外，位伫咧东区东风路顶的坤岛 social 餐酒馆，伊的餐点嘛是结合餐酒馆的特色，以酒来入菜调味，非常的特别。嗨，大家好，我是今天的美食宝贝啊，我是 Tina。那今天的话，我们来到坤岛 social， 我们是要介绍他们今天新出的那个油封猪菲力跟酒醉鸡沙拉。那酒醉鸡沙拉的话，它口感上面的话会比较清爽，它是用绍兴酒下去做调制的。那口感上面的话会比较不会那么的厚重。油封猪菲力的话是用酥肥鸡下去做调制的。那我觉得这个还蛮特别的。通常外面的话都是用鸭胸下去做调制，那他们是用猪肉下去做调制，我觉得口感上面还蛮嫩、蛮特别的这样。今天呢，介绍了2道的轻食，一道是酒醉鸡沙拉，另外一道的话是油封猪菲力。那这2道的话，其实都还蛮适合，就是上班族啊吃的。那这里的话，油封猪菲力我们是采用酥肥鸡的方式下去烹调，用小火下去香煎。那这里的话，上面淋的话是香平酱，那2者一起搭起来，它们软嫩，然后而且口感是蛮特别的。那这些都是比较健康的蔬菜。那油封猪菲力的话，我们主要是用绍兴酒的方式下去腌制，然后再搭配枸杞、人参须这些比较健康的一个食材。那整体呈现上面来说的话，这一道菜的酒香味蛮十足的，但是吃下去它不会很厚重，让你觉得好像很不舒服的酒精味，但是比较清爽的。那这2道菜的话，就是推荐给大家来食用哦。看完今日的美食宝贝啊，你敢有捌到腰呢？观众朋友若是有想要推荐的美食，只要你是真心感觉好食，欢迎伫香竹西三冠王脸书粉丝团，也就是 YT 频道，这支影片下骹留言推荐，你就有机会成为后一个美食宝贝哦。台南新闻张硕伟采访报道。接下来关心详细天气变化。马上是乌阴顺风，现在是雷雨天气，温度26度到28度，热风记录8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收看8月6号的中嘉台南电视新闻，咱再会。